先包第一层，要压紧。好，第一层好了。哦，原本的在上面，就是刚刚你的做法。对。啊，你做法是拿原本的。要再过去一点，就是可能要一半一半。我知道意思，但是因为他这边因为这边先包好，所以他过不来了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边我本来是从中间过来的，这样过不来，我们就只能说这样压，一直压。等下另外一边再包那个。对，然后这个等下再靠过去包就好。也可以。你要动手上，你都要成功啊！我等下用2个流程图，2个包法。第一个就是用原本的，对，你需要启动成功吗？看来是很需要。有机会。你要不再猜一个看看？我现在应该都会中，这最后一个。第几来？第四，第三。2、3、4，一个出去了，一个出去加强了，对。还要再这样还要再加强吗？很惨的只有几台。很惨的就3台，3台很惨。然后有一台就是刚刚就还可以，但是还是有缝。再抽。再抽一台，2台。再抽2板各1台。好。还要再包吗？不用，抽下来。